在狮驼岭上，如果孙悟空请了二郎神大战大鹏鸟，结果究竟谁会赢呢？《西游记》作为我国四大名著之一，可以说是家喻户晓，加上杨洁导演拍摄的《西游记》更是成为了不少人的童年回忆。这本小说讲的就是唐僧师徒四人不畏艰难险阻，去往西天拜佛求经的故事。唐僧的这三个徒弟个个身手了得，在取经途中遇到的妖魔鬼怪都被制服，多次救唐僧于水火之中，帮了他不少忙。最后唐僧四人也终于成功取回真经，三个徒弟也成了佛。其中最出名的莫过于孙悟空了，这个人物形象爱憎分明，嫉恶如仇，取经路上也成为了降妖除魔的主力，大众也对他十分喜爱。其中就有一回，唐僧师徒四人途径狮驼岭被妖怪抓走，其中三魔之中有一个叫大鹏鸟的实力了得，连孙悟空都战胜不了他，最后还是求助如来佛祖，在他的协助下才将其成功收服。这时候就有人疑惑，如果是二郎神和大鹏鸟对抗，谁会胜出呢？这是个好问题。当初大闹天宫时，杨戬和孙悟空不分伯仲，如果和大鹏鸟对抗，究竟谁更胜一筹？今天我们就来分析一下两个人的实力差距。小编觉得大鹏鸟打不赢二郎神，先来说说两个人的身世背景吧。狮驼岭的大鹏鸟是天帝出生时的凤凰生的，刚开始时凤凰孵出了两个蛋，一个是孔雀，另一个就是大鹏鸟。对于孵出大鹏鸟的事情，可以说是基因突变的结果。当时的孔雀是吃人的，有一天就刚好遇到了如来佛祖，一口就把它吞进肚子里了。原本如来打算跟着孔雀的粪便一起排出来，但觉得这样太脏了，就从它身上开了个口子钻了出来。从孔雀肚子里出来之后，佛祖打算把孔雀杀掉烤它的肉吃，然而诸佛都阻挡了他，认为孔雀作为凤凰的女儿应该保护起来。在他们的劝说下，如来就把孔雀认作干妈，大鹏鸟就顺其自然成了他的舅舅。所以说大鹏鸟来头真的不小，不仅是凤凰的儿子，还是佛母孔雀大明王菩萨的弟弟，还是如来佛祖的舅舅。有这样的背景，实力更是不会差到哪里去。大鹏鸟体型巨大，速度很快，孙悟空的筋斗云有108000里，大鹏鸟挥一下翅膀就有90000里，随便扇两下就能轻松追上。除此之外，它的格斗能力也不相上下，还有救赎爪力。大鹏鸟属于和鹰一样的猛禽，这一类猛禽最厉害的就是它们的利爪，而大鹏鸟作为传说中的神鸟，爪力自然更强，所以在书中它才能够凭借这两个优势生擒孙悟空。即使孙悟空有72变，也挣脱不开大鹏鸟的强悍利爪。再说二郎神杨戬，这个人的身世背景也十分强硬。二郎神是玉皇大帝的亲外甥，是切切实实有血缘关系的那种。当初二郎神砍杀九大金乌还不认玉皇大帝这个亲舅舅，最后还是被封了神位，还被赋予了听调不听宣的特权。他当年的事迹不亚于孙悟空大闹天宫，但是两个人的结果是完全不同的。二郎神毫发无伤，还被封为神位，而孙悟空就不同了，他被如来佛祖粗鲁地推出南天门外，还被压在山底下500年，等被放出来还要护送唐僧完成西天取经的任务，将功补过。论身份背景，大鹏鸟是比不过杨戬的，人家是玉皇大帝的亲外甥，而他也不过是如来认的舅舅，只是当年从他姐姐肚子里破肚而出的补偿，二者的含金量是完全不同的。这就相当于凡间皇帝的亲外甥和诸侯认的舅舅，如来是诸侯，玉帝就是金口玉言且有实权的天子。所以书中大鹏鸟说是如来娘舅这一句并不会对杨戬起到威慑作用。孙悟空之所以在意这个头号，也是因为他曾被教训过，风吹日晒了上100年，知道自己战胜不了他，所以不敢得罪。但是二郎神亮出玉帝亲外甥这个名头，当然可以随便招惹他，毕竟天庭玉皇大帝最大，大鹏鸟的这个关系也没有他和玉帝的关系硬。关系户遇上关系户，比的就是谁的后台更硬。论实力，当初孙悟空大闹天宫，二郎神下界前去捉拿，两个人你来我往，不分上下。杨戬有天界第一战神的称号，精通89玄功，加上他独特的天眼，构成了天界著名的73般变化，比孙悟空还多了一通。且书中并没有相关的记载能够证明大鹏鸟能够打败孙悟空，只是说他神通广大，500罗汉也奈何不了他。所以以孙悟空为参照物，二郎神的实力是要高于大鹏鸟之上的。再说大鹏鸟的护法级别只是菩萨级别，比佛低一级，二郎神就不一样了，他是肉身成仙，如果继续用他宝贵的肉体修炼下去，很有可能会达到先天圣人的级别，这个等级是要比孙悟空当初封的斗战胜佛的大罗金仙级别还要高一级。杨戬还有另一个本领十分厉害，他能够将身体变化到很高很高，
即便是面对遮天蔽日的大鹏鸟也不会显得很小。而且杨戬在还未封神的时候就开始东征西讨，实战经验非常丰富，后来又经常围猎妖魔鬼怪，他的战斗素养自然要远远高过孙悟空，相信他对战大鹏鸟时也是轻松拿捏。降服孙悟空时，猴子变啥他都会变成天敌对付，他还有对付飞禽的武器，还打过凤凰禽，他的金弓银弹和开山斧，系上鹰犬，这些都是猎人装备，对付大鹏鸟足够了。而且他也经常打妖怪为民除害，不是任务也不是惩罚，单单是他自愿除的妖也不比孙悟空少。他独居灌江口，自由自在，无人管束，天界的人更是称他为小圣，且他麾下还有1200位草头神，他们个个都是法力高强的妖王，他能够收留这么多，足以说明他打死的更多，所以不管是从作战技能还是装备上都明显更胜一筹。总的来说，经过上述的对比分析来看，大鹏鸟根本就不是杨戬的对手，无论是从身世背景还是从自身实力上看，他都无法比得过二郎神。论实力，二郎神有很多法宝装备加持，能够轻松拿捏大鹏鸟；论背景，玉皇大帝是天庭的第一，佛祖也只是他的手下。相比较来说，玉皇大帝这个背景要比如来佛祖硬，从二郎神放火烧花果山就能够看得出来。他之所以有这么大胆子，就是因为他有后台，不怕猴子报复。从原著中我们不难看出孙悟空的战斗力也是不低的，但是他后期降妖除魔，在摸清妖怪的关系之后，通常都会选择去天庭搬救兵，大概也是因为他看透了人情世故，通过找关系要比他自身努力降服妖怪速度要快。取经途中，如果是杨戬护送唐僧的话，那么在他们经过狮驼岭的时候，大鹏鸟他们根本就不会去招惹，因为他们清楚地知道，无论是从什么方面，他们都比不过杨戬。